M8 的机器人 LED 灯的控制。那我们刚做完第一个范例，对不对？那其实可以拿这里改掉。这两个蓝牙连线，蓝牙断线是标准的，对不对？我们接下来改一下。好，我们待会很简单，就是亮红蓝绿灯，然后来做而且关灯。那我们把那个命令拿来改一改就好了。来，第一个地方亮红灯好了，就把它改成亮红灯。不过在改之前，我们再提醒同学，我们先另存新档哦。方改完就把这档案盖掉了。我们在这边什么专案地方选哪一个呢？另存专案。那这地方呢，不可以有中文哦，要把中文字删掉。M8 的机器人呢，好 ，B One LED 啊 ，LED 电脑 ED 的 B One 一一好了啊，名字不能重复。我先另存新档，等一下拿这个档案来改，那就不用再设定蓝牙连线，而且也不用再怎么做的这事情，就不用再扩充再进来，对不对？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来改按钮的命令，点选这个，这个我们希望什么？就依照顺序好了，亮红色的灯，我就用红色的好了，红色灯。那显示的名称叫做亮红灯，来把它选起来 ，Ctrl C， 把这个按钮名字要改一下哦，刚刚是前进，对不对？Ctrl V 贴上来，亮绿灯，把背景色就改绿色的。然后呢，Ctrl V 贴上，把这里改成绿，亮绿灯。接下来亮蓝灯，好，蓝色的。那我们背景色我们改成蓝色的，我们现在做这三件事情，好，红绿蓝，对不对？那把按钮名称也改一下。接下来呢，我们亮白灯好了，好，亮白灯。那亮白灯呢，好 ，Ctrl V 贴上，选起来 ，Ctrl V 贴上。那这里呢，我们那什么关灯？白灯有白灯白色背景吗？有。那关灯呢，我就用黑色背景。黑色背景的时候，字呢就不可以再是黑的喽。字的颜色我就把它改成什么白的，好，那这名称呢就叫做关灯。关闭灯哦 ，LED 灯好了 ，LED 好，这名称可以继续选起来 ，Ctrl C， 等等等，好，红灯、绿灯、蓝灯啊，亮白灯跟关闭。那跟各位报告一下哈。我们 M8 的机器人呢，上面有两个 LED 灯啊，至少我们先把这先改到这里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们先来看一下那个 M8 机器人的结构。M8 的机器人呢，左右各一颗哦，这个是 RGB 1， 这是 RGB 2， 有看见吗？哦，它会可以亮灯，对不对？那 RGB 的是它用的是 LED 灯原理，那我们再看一下。那我们认识一下它有多少种颜色呢？它是红、绿、蓝。2的8次方256乘以256乘以256，所以得出来结果颜色搭配有16777216种颜色，我们称为全彩，或称为16771。那两个 LED 灯位置呢，就大约就在这上方。好，来，那我们现在大概知道一下哦。这里也特别感谢哈，这个吴习修教授做得很棒，南开科技大学，我这个 M8 机器人参考他的讲义，跟他学了很多啊，真是谢谢他。来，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哦。要来做修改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回到程式界面的地方，蓝牙连线跟断线是标准配备，就一定要加的。接下来要亮红灯，那就不是这个积木哦。老师可不可以同时行进再加？当然可以啊，我们先把它删除吧。我们要控制灯的话是在这里，对不对？那控制积木在哪里呢？好，那跟同学讲一下，别选错咯，我们的两个 LED 灯是 on board 的，所以积木不可以选错哦。这里呢，你仔细看一下这个，好，是这一颗 set set RGB， 有看到吗 ？LED on board 就是板载的，就是 M8 机的内建的两个，你要拉的是这个，里面还有另外一个 LED 灯哦，那是外加设备哦，你不可以拉错了。我来说明一下这个好了，万一拉错了，有没有？来，我们往上看一下下，这个是对，右边卷轴往上拉一点点，我看这边有 LED 灯的。好，这里有看到什么 LED 什么 Display Message 有没有？那些都不是哦。我这边再特别叮咛一次，要选的是什么 On Board，
这板仔了。好，那接下来你刚认识的 LED， 它有两个，有两个灯呢，两个灯有几种控制方法呢？两个灯同时亮，左边、右边，左边是一，右边是二。如果两个灯同时亮的话呢，好，数字下参数你要给它，要下参数给它，给它零，表示说两个灯都同时被控制。接下来呢，亮红灯的数字多少？255表示最亮，0表示不亮，只亮红灯，所以呢，把绿色跟蓝色把它改成没有红灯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亮什么？蓝灯，对不对？把这积木删除，按右键复制下来。好，拖过来吧。蓝灯的话，就把这做交换就好了。0、25在这里。好，这个是亮绿灯，一样把这个积木删除，按右键的复制。那这是绿灯，所以交换一下，哎，这样就亮绿灯。那如果亮白灯呢？那白灯的话呢，按右键复制过来，好，再搬下来。白灯的话，简单的说，三个都是255，就是白灯。按右键的复制积木。哦，这样就完成了什么呢？好，当我点选这个亮红灯、亮蓝灯、亮绿灯、那亮白灯。那点选这个就要关闭 LED 灯哦，还没做完，按右键复制再把它搬过来，对不对？这上去，这下来。那什么叫关闭呢？三个 LED 灯都是什么？零就表示关闭，零，红色是零，绿色是零，然后呢蓝色是零。那这个再讲一遍，如果只要控制左边那一颗就是一，如果控制右边那一颗就是二，如果两个同时控制，那 which color 就改成零。哦，这样就完成了这个。当然完成了这个，别忘喽，还要再改什么呢？我们来回到 PhotonPack 来，哦，网络元件设计师，请你也再设计另外一个图示吧。好，拉过来，对不对？那项目符号这边呢，我就选一个。这边我放一个，有没有跟灯相关的？啊，时间的关系，我简略一点好了。这次换这个圆圆的，这个会出影像最佳化，还记得吗？要选 PNG 哦。要选 PNG 在这里哦，另存新档，那放在这个 MBUD 2第二个范例。好，这里完成完以后，我们再回到 MBUD 机器人的什么画面编排，别忘了改这些，对不对？那这地方呢 ，Screen One 的地方先改吧，这叫做 LED 灯。LED 灯一，那这个呢？标题呢也是这个，按 Enter。那手机看见的名称呢？我改一样就好了。手机看见名称是在，哦，在这里，我改灯好了。好，来，那图示我们换一下，原来是这个毛毛虫，对不对？我们这边可以选什么？选择档案，再把我们第二个刚做的第二个档案的。这个圆圆的放进来，上传咯。上传完以后呢，再从这图示地方把它改成第二个，这样才完成，确定。啊，那在上传文件里面呢，这边你可以来做这个，那点选这个，如果这个不要，可以把它做删除。我们打算用这个，哦，这样就完成了。全部都改完以后，别忘了要做专案的储存。最后一个动作，点选打包。打包 APK 并下载到自己的电脑来，那等一下呢就要复制到手机并来执行做安装，那么就完成了第二个范例 LED 灯亮红绿蓝亮白灯，然后关闭 LED 灯的动作。那等它这边打包进到 100% 的时候就下载到我们电脑，这目前各位所看见都还在App Inventor 公司的网站上面。好，我现在已经做完了，所以下载打包，我们再等一下哈。那其实它的档案非常小哦，100% 了，看见吗？哦，那这个自动关闭下载就到这里了。我们做了个 MBUD， 那 LED 来，我点选这个箭头，再点选在资料夹中显示，点一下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大小，大小是 3.2 MB， 档案真的非常小啊，所以是没问题。来，请同学坐到这里吧。